这个礼拜六1月13号就要投票了，选举史上的首场的政党电视政见发表会在昨天晚上也登堂，那包含了蓝绿白等10多个政党依序攻防，有许多政党就点名攻击谁呢？就是国民党不分区立委排名第一的韩国瑜。为什么呢？因为韩国瑜最近在全台浮选刮起的旋风，是不是让这个民进党现在都怕了呢？好，我们就来看到呢，民进党不分区立委郭玉琴呢，在政见会上他就说，如果将来蓝白过半的话，立法院长可能就是韩国瑜。但是他说，韩国瑜在2020年被高雄选民罢免成功的，所以认为他是不恰当的人选。而另外的时代力量候选人王宝轩也批判说，韩国瑜呢不适任当国会议长。绝对不会透过任何的形式来支持韩国瑜担任立法院长。好，但是呢，这也让这个国民党不分区候选人代表柯志恩大酸，说真的不晓得哎哈，这个韩国瑜的魔咒对这些政党有这么大的心理创伤。韩国瑜未来要不要当立法院长，是由他和立法院的同仁来做决定的。好，民进党呢，如果是尊重宪法的话，就应该知道不会因为去中联办稍微的聊天，就有办法把台湾给卖出去。而且这些亲绿的政党，他们究竟是有多怕韩国瑜呢？我不晓得韩国瑜的魔咒对于这些的政党具有这么大的心理的创伤。韩国瑜未来要不要当立法院的院长，那是由他来决定，宪法所赋予立法院院长的职权，不会是因为去中联办稍微聊天坐一下，他就要把办法把台湾给卖出去。第十一届全国不分区立委政见发表会8号晚间登场，国民党由不分区立委候选人柯志恩代表发言，重炮攻击绿营造势，不提自己的政见，总是要提到前高雄市长韩国瑜。如果将来蓝白过半，这个立法院院长可能就是在他的政治史上曾经被提罢免过2次的韩国瑜先生。而民进党代表果然一开场就提到韩国瑜，也遭到回击。立法院院的职权，难道你民进党都不知道吗？把韩国瑜不断的抬出来去谈，那只能暴露你对于他的恐惧。柯志恩也进一步强调，国民党为了重返执政，组出最强团队，秉持人民为上，不会被派系跟利益绑架。当然包括了区块链的专家、不孕症的专家，也包括了检察官、律师，还有浅见国造的最大的学者专家，就是要呈现一个国民党必须为我们台湾的未来做好一个非常掌舵的一个工作。而这是选举史上首场政党电视政见发表会，利用选举候选人人数比例分配时间，也引发小党抗议。当中16个政党当中，大家可以发现，等一下每一个政党的发表时间都不一样。政党票的设计，照理说应该是要让小党、小政党有机会进入到国会。由台湾激进、小欧盟与台湾绿党等也在同日召开记者会，抗议蓝绿白大党有15分钟发言，小党最少则是4分钟，恐怕造成小党长不大结果，并递交澄清书，期盼改善。记者台北综合报道。韩国瑜日前在造势活动的时候说，柯文哲是空气枪，绝对不会赢。但是柯文哲不以为然，韩国瑜受到了压力要配合操作气保。他说私底下呢跟柯文哲讲的是不一样的。而时事评论员谢寒冰反酸说，当初侯友宜得到同意公开简讯说别人是侧翼网军，那现在自己的行为叫什么呢？好，选举到了最后的关头，就算是蹭到了韩国瑜，那么这个侯友宜支持者也不会转向。我是觉得很好笑，大家记不记得在君悦饭店那一天，侯友宜还征得那个柯文哲的同意，他才念了简讯。对，然后柯文哲说这是只有名嘴跟侧翼才会做的事情。那请问一下柯文哲，你现在在做什么事？请问一下你在做什么事？我觉得他不是名嘴，不然就侮辱了各位了。他自己是自己的侧翼是吗？我知道到选举最后阶段大家都要抢票，我可以理解。可是如果你把韩国瑜当朋友，你这样讲是什么意思？是要陷韩国瑜不义吗？是啊，是这个目的吗？那如果你不把韩国瑜当朋友的话，那请问一下韩国瑜讲什么很重要？对，不就是这样子吗？所以靠这种方式想要去拉韩粉的票，我觉得很幼稚。而且你虽然说你都没有讲，你不想去从那个讲
他私底下跟你讲什么话，可是你讲的意思已经超级明显了。张天青已经告诉过我们一件事，影射的杀伤力最强。你现在正在做张天青这个走狗在做的事情。老实说，会支持柯文哲的人已经都去了。对对对对对，也不会因为韩国瑜现在做了什么动作，哇，这个原来支持侯友宜的人现在转去支持柯文哲，不可能会发生这种事嘛。所以做这种操作干什么呢？我觉得这样子除了让自己很 low 之外，还让自己变成你自己口中的侧翼，何必呢？所以我觉得柯文哲剩最后这几天不用去再去纠结韩国瑜这个东西了，你这样做只是笑话一场而已，根本不会有作用。那再来呢，我也必须讲萧美琴啊、赖清德啊，每一个都在攻击韩国瑜。对啊，到底是谁要选总统啊？我就觉得很有趣，韩国瑜对他们的压力这么大，用膝盖走路又怎么样吗？也没什么啊，对不对？哦，那我更要讲一个，那个你知不知道有些人天生就没有小腿的，他是被迫要用膝盖走路哦。那你是告诉我们说这种人不可以当立法院长吗？好，蓝绿白立委呢，可以说现在呢非常的激战，进入到了割喉战的程度了。国民党这一届呢，总共提名了65席的区域立委，多个选区现在是进入到了割喉割道段的殊战了。好，因为呢，民进党上台将近7年，但是执政的包袱很沉重。相较于2020年，国民党呢只有当选22席的区域立委，这一届有机会逼近40席，甚至超过。但是最后的关头，还是有10多个选区面临的激战。好，我们就来看到，因为民进党从上到下最近在造势的场合不断在点名这几个选区，为什么呢？就是要用这样子来制造负面外溢的效应，来伤害国民党整体的立委的选情。包含哪几区呢？包含了桃园第一选区的刘许廷、台中第四选区的廖伟翔、南投第二选区的尤浩，以及台南第六选区的陈以信。好，在北部地区，台北市第五选区的钟小平，还有新北第七选区的叶元之，叶元之这回应该是成功几率蛮高的哦。那另外呢，新北12选区的廖新祥，还有高雄第三选区的李梅珍。好，我们就来看到了，虽然蓝白在总统的选举是一个竞争的对手，是一个敌对的状态，但是呢，在区域立委还是有合作的空间。好，我们就来看到了刚刚提到的，就是钟小平的部分。好，虽然呢，这个吴佩益呢，他是批判这个钟小平就是一个变色龙，但是我们来看到柯文哲全国竞选主委邓家基昨天就跟国民党第五选区的立委候选人钟小平，还有呢就是立委候选人徐巧芯同台。好，邓家基就说了，他是出面帮忙，因为呢这两区都没有民众党的候选人，那么柯文哲的立场就是要全力来协助三党不过半，要强化监督的力量来做制衡。好，另外来看到还有一区来对战的，就是呢赖品妤跟廖先祥。好，但是呢大家觉得很奇怪，之前大家就算说赖品妤是云豹小公主，结果没想到呢，酸她的这几个字，居然她自己放在她的看板里面，把云豹小公主几个字都还写在下面。好，国民党前发言人萧敬言他就说了，这该说赖品妤的团队是天才呢，还是自以为是呢？好，除此之外，再来看到是民进党左南区的立委候选人李博毅的论文现在被控抄袭。好，国立高雄大学在昨天有回应说，李博毅在1月5号已经把论文送到学校了，校方5天之内会成立学轮会比对这资料是不是有抄袭的情况。好，我们来看到在这个部分呢，他有抄袭的情形。那另外李梅珍呢，这个铁板松动的蓝姑在左南还有凤山这两席的部分呢，现在是观察的重点。好，我们刚刚讲到说这个选战呢，到了最后的关头，蓝绿进入到了肉搏战，而台中立委第一选区就是被视为是蓝白合的一个示范区，包括了台北市长蒋万安也到了台中去帮忙来辅选。蒋万安呢，旋风也让中台湾的婆婆妈妈为之倾倒，甚至说他是为了帅哥来的。哦，至于蔡壁如呢，他也是跨区帮忙到南投来替国民党的候选人助选，证明1+1=2。我相信大家一两年来是来挂帅哥的。是的，是的。万安粉狂声呐喊，就是要来看帅哥，害得蒋万安瞬间害羞语塞。人气王万安旋风席卷台中，亲切握手外加拍照，蒋万安来者不拒南下台中，除了陪同中二选区严宽恒沿途扫街，更要拉台蓝白示范区中二选区蔡壁如选情。过去我跟壁如姐在立法院共事并肩作战，她非常的认真用功，
提出非常多好的法案。鱼帮水，水帮鱼，蓝白立委声势一起冲。蔡壁如更跨区到南投，陪同国民党立委候选人尤浩市场扫街拜票，化身超级助选员。尤浩动算，蔡壁如动算，全国到处去浮选。我觉得这个也是有助于我的选情啊。一加一大于二，立委选战蓝白合作频频，团结一切反对绿营的力量，就为了推翻一党独大僵局，这让对手蔡培慧明显感受压力。南投街上扫街，我觉得好意外哦，蓝白合不是在君悦饭店破局了吗？话说得很酸，蔡培慧上午车队扫街，下午还找赖清德帮忙站台，选战最后倒数，蓝绿陆战分进合集，要力拼最后冲刺。记者曾伟翔、杨生、吴鹏新 SNG 小组南投采访报道。好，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赖清德在选战最后的关头是固守南台湾，前进民主圣地嘉义车扫，而沿途呢支持者挥手致意之外，还准备了礼炮欢迎。详细的内容我们要请记者林博瑞告诉我们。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赖清德固守南台湾铁票区，那么今天扫街车队是开进了嘉义，与立委候选人王美惠合体拜票。而在车队准备出发之前，赖清德也先跟支持者喊话。我们先带来看当时的现场情况。嘉义市的胡立良支持者，大家好，大家好，哇，感谢大家七战八战哈，大家拢来收听啦。在民主的路上，咱大家斗阵行。除了沿途有支持者等候车队，并且部分骑士跟驾驶也跟赖清德挥手表达支持之外，还有热情支持者特别鸣炮表达欢迎。另外也有支持者，他们是骑乘机车跟着车队进行扫街。预计呢，在稍后赖清德车队扫街也会前往到民雄以及云林的虎尾，还有斗六，并且最后会在南投草屯陪同立委候选人蔡明轩扫街。以上是目前现场掌握最新，再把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高雄凤山立委选区现在是越来越激烈，民进党现任的立委许志杰今天也召开了记者会，控诉对手钟义仲大学学历美台都不承认，确认是不是有瑕疵，应该要道歉退选。而钟义仲呢，则是持续的车队扫街，暂时不回应。一路走来始终在骗钟义仲假大学踹供，一字排开手拿教育部看板，民进党凤山区域立委许志杰控诉国民党竞争对手钟义仲北维吉尼亚大学学历怪怪的。他这个学历呢，是北维吉尼亚大学，台湾跟美国都不承认，台湾跟美国都不承认的学校，他可以拿出来用吗？许志杰质疑钟义仲2016选立委、2018选市议员使用的国外学历后来统统都消失，认为道德上有瑕疵。用假学历选上议员，就是欺骗选民，你就是薪水少偷，他应该要退选道歉。徐志杰狂呛道歉退选，而就在记者会开始前，义仲不做财团的小金刚，只做人民的代言人。车队扫街路过记者会会场外，互别苗头，钟义仲站在宣传车上，卖力争取选民认同。你得当钟义仲。被质疑学历有问题，钟义仲暂时不回力。高雄立委选战，凤山打得最激烈，互控踢爆，天天都上演。记者刘志忠、洪夫人王淑红，高雄报道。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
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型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